阮兜吼是咧做办道的，所以自细汉当咧总铺了偌数，我就发觉一件代志，总铺使拢出介用外号咧叫人，像身悬140阿伯啊，就叫人落骹的；啊大块的，就叫人排骨。啊，一摆有听到总铺使咧讲，村长，唔紧来捧菜。我足好奇的，想讲村长到底是圆还是扁？叫村长是徛起来，来哦，烧过哦，人是长底骹啦，行路一关一家。 不过你会想讲，伊若是芳汤，是拢出来。你放心，人既然叫村长，就知影每把菜搁较好，风吹袂倒。啊，大汉了后，阮爸甲安排做工课，叫我开3吨半的卡车去送货。阮爸我千交代万叮咛，讲你即摆开是重车，一定要超速爱豆开。我记伫心内，我一摆开，然后发觉，那死一个，我也无超速，那会死一个，我就要卡人，我搁开转去原来个所在，我即摆开搁较慢，开了。 搁死一个，我搁坐等3连，我头讲坐3连，每一届开搁较慢，果然这3空拢死一个。2礼拜后，我就收到5张无限安全大罚单。啊，从今以后，阮爸爸就帮我送货啊。多谢大家，我是阿达啦。